今儿中午我带你去吃个好的啊！不要了解我，这面馆这么多，我天哪！川渝地区人不爱吃面。我来个豆汤面，来个牛肉面，来个素面，这是干豆面和豆汤面。这个是什么面？牛肉面。老板摆的挺好。哎，好好好，一人要操作四碗面，有点难。先来这个，这回叫了三两。不够吃，第一碗不放胡辣椒，这吃着还得把这两根饭吃。一碗结束，这叫啥的面？素面。嗯，素面的这个辣油味特别重，辣。这是麻辣，这个是咸鲜，不一样。牛肉面，但是要盖牛肉面。牛肉面这是素面的底，就那个麻辣味，确实素面很好吃。这边都是这种面，鸡翅面。美食吃遍不如吃面，太俗叹了。